Ago, Thanos erased half of the population of the universe. Delayed the emergence. But the people of this planet brought everyone back with a snap of a finger. How long do we have? 7 days. 欢迎回来，这里是美漫放毒社，这将是讲述灭霸是如何从天神族手中拯救复仇者和半个星球的解析视频。这期视频只会提到我以前永恒族预告解视频中谈到的事情，所以如果你只看过这部电影的预告片，那么这里面不会有任何大的剧透。在这次永恒族系列新的预告片中，他们发布了较长的场景。电影的一开始，理查德·麦登饰演的伊卡利斯和塞尔玛·海耶克饰演的阿贾克几千年来第一次见面，他们聊着复联四终局之战中灭霸的降旨事件。其中阿贾克表示，他已经被天神族的审判者阿里瑟姆联系过了。审判者阿里瑟姆是整个天神族的领袖，也就是在预告片中你所看到那个巨大的红色天体，天神族的成员们组成的一个团队，他们称自己为天体宿主。所以我们生活的星球就像是一名没苏醒的天神族，只是他还没有像破壳那样孵化出来成为天神族中的一员。在他们俩的对话中，阿贾克告诉伊卡利斯，在复联四终局之战中，他已经看到地球的天神族被绿巨人使用无限手套时的能量苏醒了下。我在之前的视频中曾说过，绿巨人的降旨事件会让一个全新的天神族出现，它已经在地球内部生长了数百万年。人类就像是电池，它是以人类释放的低层次宇宙能量为食而成长的。可以说这是一个非常类似矩阵的漫威宇宙解释。而且我还讲过永恒族是如何与天神族联系的，以及它操作宇宙背景辐射的方式就是通过无限宝石释放出的能量。但在这里我不想深究，让这期视频变成20-30分钟的。所以阿贾克和伊卡利斯知道当地球的天神族觉醒时，他将摧毁整个星球。下面我们再来看看审判者阿里瑟姆有多大。当他和阿贾克在天上通话的时候，他在绕着地球转，他很巨大，就像银河一样大。所以即使新的天神族没这么大，但他长大后也仍然会从地球上炸开，彻底摧毁地球。在过去的7000年里，永恒族生活在地球上，他们对人类的爱就像他们爱自己的孩子一样，所以他们为如何阻止天神族强大而抓狂。但在这一幕中，阿贾克基本上是在告诉伊卡利斯，地球里的天神族就要诞生了。这意味着灭霸之前的行为拯救了地球，拯救了他没有摧毁的另一半人类。然而不管怎么说，有一半总比没有好，因为当天神冲出地球时，他就会毁灭所有复仇者。所以灭霸是从天神族手中拯救了复仇者们。但这不仅仅只包含星球内部生长的天神族，因为所有的天神族都关心新天神的出现，他们期望孵化出更多的天神族，所以灭霸也从审判者阿里瑟姆和其他天神族手中拯救了复仇者。天神族在宇宙的其他星球上也做着类似的神之觉醒计划，他们只关心人类和宇宙中其他较小的生命形式，毕竟这些是他们在宇宙中的食物来源，所以天神族们试图创造这些食物。当我们看到雷神四爱与雷霆的电影以及屠神者格尔的计划时，这些听起来也会很熟悉。这感觉就像我们在复联三无限战争和复联四终局之战之后所看到的灭霸表情包一样，当我们看到雷神四爱与雷霆时，也会看到很多屠神者格尔的表情包。因为格尔觉得众神不关心人类和其他为众神服务的人，所以他四处杀戮漫威宇宙里的众神，这和天神族的情况差不多。就像洛基曾解释过蚂蚁与蝎子的故事那样，只在说明人类太渺小了。但如果天神族试图在一颗行星上培养一个新的天神，要是发生了什么事杀死了他，或者没有按照他们想要的计划进行，天神族的创觉主就会出现，然后抹去这颗行星上所有的生命，再在另一颗行星上重新开始。我们实际上已经在这个搜寻者使用能量宝石的银河护卫队场景中看到过了。当收集者解释宇宙的历史、无限宝石的历史时，他向搜寻者展示了一个天神族的成员使用无限宝石擦除星球的画面。现在再当我们考虑到自天神族被创造以来天神族真正的未来计划后，这意味着无论哪个天神，他们都试图在这颗特定的行星上生长。如果他出了什么事脱轨了，那他们就会抹掉这个实验，再在另一颗星球上重新开始。我知道你们很多人现在也在问，因为灭霸的家乡泰坦星也被摧毁了，是不是也是这种情况？关于这个问题我将稍后进行讨论。但如果你仔细想想，灭霸确实也是一个合理的精神病患者，至少在一段时间内，从复仇者们的时间劫持和复联四终极之战，再到浩克用无限手套打响指把所有人都带回来之前，他确实从天神族手中拯救了复仇者们。
但为什么这个说明事件使得神之觉醒的跳跃开始再次出现呢？这是因为行星内部的天神生长需要一定数量的宇宙能量，它是从人类的总和中吸取的。在灭霸使用无限手套打响指之前，地球上只有70多亿人，因此如果灭霸没有打响指，那么神之觉醒就会在无限战争结束后的7天左右出现。无限战争同样会以令人沮丧的结局结束，巨大的天神会从地球上爆发出来摧毁地球，杀死地球上所有的人。所以当灭霸打响指时，地球上一半的人消失了，这就切断了这个新天神的宇宙能量供应，也就延缓了阿贾克所说的神之觉醒。而他谈论这件事的方式让人觉得神之觉醒的出现需要更长的时间，应该会要很多年，但不是说会无限期的拖延，它最终还是会发生，只是时间要长得多。当绿巨人把所有人都带回来的时候，就好像是把倒计时的时间重新设定到了距离无限战争还有7天的时候。永恒族的电影是在时间线上跳跃的，这部电影就像古代史一样，会解释永恒族是如何被创造出来的。但是回到时间线上的今天，永恒族电影中的大部分内容还是会发生在蜘蛛侠英雄远征的同一时间。所以在永恒族电影的结尾，当他们试图阻止天神觉醒的时候，也恰好发生在蜘蛛侠被神秘客和乔纳詹姆森诬陷的时候。这部电影的整个剧情会是，永恒族是这支天神组军队中的优秀士兵，他们通常会按照天神设定的古典节奏进行，但阿贾克和伊卡利斯不想看到人类被彻底的毁灭，所以开始帮助人类阻止天神诞生。其中永恒族的阿贾克从永恒族被创造起就一直是他们的领袖，所以他一直都知道天神组的这个秘密计划。他们在预告片中也传达了这一点，他是唯一一个在电影开始的时候能够与天神沟通的人，天神组从一开始就让他知道了神之觉醒的计划。虽然他不喜欢这样做，虽然他真的关心人类，但他一直在欺骗其他的永恒族成员，而这很可能是因为他非常的守旧。要是从字面上和隐喻上来说，这是因为他们太长寿了，至少从历史的角度上来看是这样的。他不愿意违抗审判者阿里瑟姆的意愿。另外我知道还有其他各种各样的问题，其中很多人都在问为什么天神组需要诞生更多的成员。关于这个问题，你要先熟悉一下天神组的背景。有一种观点认为，自从天神组和其他的天神组被创造以来，他们一直在进行一场巨大的宇宙战争，所以天神组一直在屠杀其他的天神组，他们需要补充自己的队伍。而目前漫威开始制作更多以太空为背景的宇宙电影，所以我们可能会在未来的复仇者系列电影中看到这些后续剧情。另外关于灭霸的故乡泰坦星是否也发生类似情况的问题，天神组们是否在泰坦星被毁灭之前也试图在泰坦星上策划一个新天神组的类似计划呢？目前的观点是，因为灭霸是出生在一个永恒族的家庭，所以天神组会把永恒族送到他们策划了类似神之觉醒计划的星球上，至少在漫威宇宙中，在泰坦星上是这样的。这就是为什么他父母会去泰坦星球的原因。而灭霸也说过，泰坦星不到2000年就被摧毁了，而且在那段时间里也没有另一个天神组被创造出来，所以我认为这也暗示了天神组在泰坦星上发展的另一种新的神之觉醒方式，然后发生了一些事情，天神组诞生了，摧毁了整个星球，之后又在别的地方重新开始这个计划。而在另一个早期的理论中，灭霸在某个时候知道了神之觉醒的出现，这也就是他所说过的，他曾试图警告其他的人，但他们都避开了他，这是因为他曾想出了一个计划，通过消灭一半的生命来阻止他的出现，但他没能阻止掉自己星球的毁灭，所以这就让他开始了自己的宏伟目标。他的宏伟计划就是平衡宇宙中的生命来阻止天神组诞生，这就好像是给了灭霸类似约翰威克风格的故事线，所以他不是一名英雄，他更多的时候是一个反英雄。另外有传言说他们会在灭霸角色上做更多其他版本的灭霸，比如未来漫威电影宇宙项目中的年轻灭霸，而这实际上是在未来的永恒族续集中设置年轻灭霸故事线的好方法。当他们开始从其他行星引入永恒族的概念时，就像宇宙中到处都有永恒族的东西，这就好像这些永恒族的东西从天神组试图创造新的天神时，他们就把永恒族放到行星上的，所以他们可以在未来的电影闪回中塑造一个年轻灭霸的故事线，或者做一部成熟的关于灭霸年轻时候的电影，或者是一个年轻灭霸的迪士尼系列。好了，非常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期见。